又见面啦！我们所沟通的上半集在这儿您可以先去听一下。下半集标题有点惊悚，为什么说不要把马来西亚想得太简单了？其实一部分内容我们一开始讲的是一些诸如生活在大马是否感到幸福，它的年味到它整个华人的文化是怎样的，我们的感受是什么样的。我这里提出了一个不太传统的观点，我既觉得大马的文化是自生的新长出来的，又是真正原汁原味保留了的中华文化，这个怎么说您可以去了解。接着呢，又讲到了教育大马是否安全等等这些嘉宾所抛出来的问题。在最后好像有一个嘉宾开始讲到一些大马的阴暗面这个怎么样说？他举了一些什么样的例子呢？也欢迎您去听一下。我相信大马人是有这个气度去了解的，而且这不算什么。那同时要声明一下，我在节目录制的当时包括现在，我都要说一下，这不是我的观点至于我怎么想，我会在最后再进行补充。你们觉得马来西亚过年的气氛浓吗？马来西亚过那个中国的农历新年和在中国比有什么差距？来，我觉得是很浓但是就说新到马来西亚的人肯定会觉得很了不起这个事情就是我们已经不屑于这样事情了，所以这很正常，就是或许大家应该反一种想法，我觉得越上年龄的人，他们更应该有这种思维，就要假定自己知道的东西都是错的。就你凭什么觉得中国的年味应该是最重的？凭什么觉得中国人可以代表所有的中华文化呢？你有没有想过，有可能最正宗的中华文化在马来西亚，在台湾？有没有想过，有可能最深的年味是在大马？那我觉得换这样角度来想的话，你才会知道，OK， 说不定以前我们老祖宗就是这样过年的呀。我们只不过有幸在异国他乡看到，马来西亚人就确实把他乡变故乡，完成了这个过程。这个问你们说的这个时候，我的问题正好是反的。前面几年我来马来西亚，这个年味太重了，或者怎么样？我就会突然一下子有一些悲哀的感觉因为什么？中国母大陆是中华文明的发源地，就像你说的，我们可以在海外看到我们老祖宗曾经过年的样子。那么作为发源地的一个承载中华文化数千年的一个土地，那为什么我们的文化很多都丢失了？我觉得这个是需要我们反思的。他刚想从沟里爬出来，我也看到沟里去。所以我觉得是什么？就是你看，个人成长也是从个人反思过程当中往前走的。那我们对于文化，你看，从我们虽然是个体，当然我们很愿意在海外很 enjoy 能够看到我们一个祖宗的文化，我们感到特别自豪，真的好像有那种回顾母体的感觉。这个就是我的根，我的根就是这样传承几千年，我也是其中的一部分。但其实有一些就是说，我们个体能不能是说带一些火种，能够给回我们自己的国度，或者哪怕不是说太宏大的叙事就是我们自己的身边人，能够让他感受到原来我们这个过年是这样子的。这是我的观点我觉得我们做节目就是起到这个作用，谁要是能够看到，他就会理解maybe 这个世界跟他想象的是不一样的嘛，但是跟带货是一样的，能带走带，能带带不了也没办法。对，我们经济所以把好的货带回去，你知道。插入一下既然又讲到带货了，那么请我们很久没有出现的王老师来给欧卡带一个货就10秒钟好吗？那我来带一下小光头的鸡腿很好吃其实3月14号下个礼拜五，他呢要在线下要办一个浪漫的白色情人节的吃上海菜的活动。这是我的家乡菜呀，我老喜欢的大家一起跟他去聚会吃东西据说是多少68块钱8个菜你说还有饮料，还能带走首发新品玫瑰鸡腿，还要抽奖什么？买不了吃亏，买不了上当，对吧？你们去吧，我肯定是去的不然的话线上也可以看看他最近出的很多新品东马西马都可以送他们有一句口号叫用你们大马人的话叫不错吃不错吃不会胖又不用煮，好味好料好方便。小光头这样代言可以吗？王老师你都讲得我不好意思了，我们还是继续听大家接着聊吧。我唯一形成的一个认知呢是这样的，就以前我相信很早的时候，你看其实大家没有国界线画的这么清楚，是。那么国家就是文明的界限，对，文明在哪里呢？就形成一个国家。但是慢慢我们会发现，我们讲的文化和这个国家不一定是一回事。就中华文化，你不一定要和中国这个疆界捆绑，对吧？来挂钩，不管我们所谓的中国包含了哪些地区，都不一定能够挂钩。那如果说有很强的中华文化，它在温哥华啦，或者到了洛杉矶啦，是不是也是数百年，甚至可能很久之前带过去的，并且它自己会长。对，比如说自己长出来的叫独中，叫高庄舞狮，叫福建面，对，有可能在中国是找不到的。是捞生对捞生都是找不到。对，那它是独有的，对吧？它不是一种复制品，它是一种全新又长出来的一种 reborn 出来的东西。对，落叶生根。对，落叶生根。Heidi 和William， 我想问你们一个问题，就是你们在马来西亚
马来西亚就是刚来的时候，过年的时候，他们的什么活动会让你觉得特别独特？美食也可以算在里面。就你们有没有觉得，哎，这有一个什么样的东西过年跟中国特别不一样，让你觉得特别的 unique？ 我可能会觉得是你进来了很久了哈。啊，已经来了很久了。我几年而已。我觉得可能是50啊，50对，因为捞生其实也算一个比较独特的。是。大家团聚在一起说一些祝福的词语啊。我个人感觉捞生跟中国大家团圆敬酒的感觉是差不多。我第一次看见他们捞生，我说这人有病，你知道吗？怎么声音那么大？对，倒坏了也。然后就是呀塞，就是特别热情，我还不好意思哈。第2年的时候，我比他们吆喝的还厉害。我已经入乡随俗了。捞的声音越大，捞的越高，就是预示着这个。其实他那种氛围感就特别强。是。而且有一次我去那个夜市哈，有一个外国人，他卖椰浆饭，然后他竟然唱恭喜恭喜你呀，恭喜！就是马来西亚这个国家，就是会让我感觉到多元、包容、美美与共。不仅是华人保留了中华的文化传统，连一个外国人他多少都会说2句中国话。所以你看什么叫文化大融合，这个也是文明的一个体现。所以我就会觉得在这里既有找到归属感的感觉，但是我又可以体现国际化。没错，捞生舞狮舞龙，哎呀，还有太多了。你去槟城你知道吗？槟城初9还要拜天公，然后那个鞭炮声从早对很热闹，从早上到晚上。然后我妈妈她不是刚来嘛，她就会说北京都不让放炮了，让放炮也是我们跑到6环外自己找个小村口啪啪放一下。所以我觉得这个人情味还是蛮浓的，然后这个年味也是蛮浓的。这就是我们也可能是我们选择定居在马来西亚的一个原因。那好，我再问你们一个比较就是深入灵魂的问题，就是深入灵魂，马来西亚感觉到幸福感强吗？你幸福吗？这个我觉得幸福建立在比较之上。可能是吧？他想造反，他想造反。你先，我姓王，开玩笑，有个梗嘛。当然我们感到很幸福了，而且是出乎意料的，因为本来到一个陌生的国家定居，并没有那么多的了解。对，但实际是我觉得都没有一个是反向超出预期的，是，但是正向的全部超出，是没错，还是很幸福。对，其实我还是蛮喜欢在马来西亚。第一个呢，就是说实话，如果去欧美国家，首先经济实力达不到，对我个人而言，我也是，大家都是，你不是哦，是，我缺美金，缺黄金，我缺比特币。我觉得第二个呢，就是说你在这里，你完全你就觉得还是我跟我的根是连着的，是这个主线连着，然后支线也有很多不同的。东西你可以看到不同的世界的一个窗口所以我觉得在马来西亚还是总体来说还是蛮幸福的，然后工作压力也不像中国那么大，然后就是说总体来说就是我们说的是人格的平等，不是说你一定是我老板，你是我下属，或你是小朋友我就怎么能呵斥你 ？No， 我们大家人格，你只要6、7岁或者3、4岁 ，OK， 我可以蹲下来，我们俩是平等的，人格是平等的。我觉得在这里我充分尊重了人格的平等，因为可能像我是在中国农村里长大的哈，就是你的气质一点都不像，就自我成长的。所以你看，父母这个不能做，那个不能做，你这个做的一点都不好，就是说你一直在被control的这种情况下，其实我觉得就是刚才说的压抑天性，对原生家庭压抑天性，就是你的发展不是遵循的这种自然而然的开花。现在我们看路边的一棵小花，它能够自然生发，它开的，它不管少一个花瓣还是怎么有一个斑，它开得很欣然的开放。但是我们就觉得这里砍掉那边砍掉是在包裹的。那么我觉得到了马来西亚，我个人觉得那一方面刚才说我说幸福在比较之上，是说在不同的文化环境不同的教育体制有一种，还有一个就是什么，到了这里你会觉得我慢慢开始活出我自己了，我的身上捆绑的那些锁条一个个被砍掉了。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说是一种比较幸福，就是我可以慢慢学得像小鸟一样开始飞翔了。这我是觉得在我人到中年的这个一个感受。我觉得现在对我来说，以前为别人而活，到了马来西亚我会因为这个环境的原因，我会觉得人要为自己而活。你呢？你为什么选择马来西亚？你为什么不选择去英国澳洲钱不够，美国但我觉得我们可以当你选择的时候是相对感性的，并不是有那么多选项，是不如选完以后再看看会不会出现更好的选项。我觉得如果你看充分条件的话，当然我在我节目里面已经反复分享了，我觉得我选不出更好的地方。你不管是距离
不管是文化相融、生活成本、生活质量，包括说美食，满足你的第二大脑，还有什么最重要的？大家讲马来西亚最好的风景线是什么？人，是和人的这些沟通嘛。这个真的是可以帮助你去唤醒自我嘛。所以呢，我看得更超脱一点Penny，因为我感到马来西亚很幸运的一个事情，你也感到很幸福嘛。所以呢，我马上就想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马来西亚已经变成我的一个图腾和符号。那你未来心在哪里，哪里就是你的马来西亚。是哪里？我们小时候太棒了！哪里再说一遍，心在哪里，哪里就是你的马来西亚。心中有海，哪里都是马尔代夫。马来西亚就我。对啊，就类似差不多。是。我们小时候有一首童安格的这个歌嘛，他是说叶莉啊，神秘的这个女郎嘛，我一定要找到她。所以我就一样，就是说我相信他找的不是一个女孩，而是一个他心中的一个爱情的图腾嘛。那我觉得也是一样，马来西亚对我们也是。所以很多人，你看我们节目下面应该很多人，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生活在欧洲、生活在澳洲、美国、德国啊那些地方，他们都说我还是很想念我的家乡。我看你的东西就是为了看一眼家乡，有可能会是这样的。是哇，太暖了。哇。好，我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我要为马来西亚证明，因为前一段时间呢，我有好多的粉丝就问我，说泰国妙瓦底嘎腰子的那个事儿啊，有一个明星叫王星嘛哈，他不是去了那个妙瓦底就被进入了那个诈骗团伙，然后紧接着呢就马来西亚和新加坡跟着躺枪，然后说泰国的飞机上基本上就没有人了，然后泰国的旅游业呢就受到非常大的影响。我想通过我身边更多的朋友为马来西亚去发声，我的问题就是：马来西亚真的有嘎腰子吗？来，马来西亚安全吗？我说实话，我半夜都在大路上走街的。你这么美，对啊，我觉得很休闲啊。所以我是觉得是什么？就是很多在中国，包括我们也有亲戚问我这个事，我觉得是不是在中国很多人他们都会觉得，只要是东南亚的话就是一个国家。可能有这样的概念，有其实是东南亚很多国家，但是在他们概念里，东南亚泰国代表东南亚，然后呢柬埔寨代表东南亚，但新加坡就不代表东南亚，所以呢就是说要捆绑在一起看了。那我觉得就是很多人就没把它分开看，就像各个家庭一样，每个家庭都有它的故事。像马来西亚，说实话，可能之前会有些诈骗集团跑过来，但是其实我觉得马来西亚警方还是很给力的，马上给断掉了。所以你看这些年我们在马来西亚，其实能感受的都是这边的和平包容，马来人也很友好，从来没有你说我们之前那什么诈骗啊，什么他们从泰国跑缅甸，再从缅甸跑菲律宾，再从菲律宾跑迪拜，但是其实说实话有落户马来西亚的吗？可能极少数一点点，但是大部分应该也是在其他国家。所以我觉得对，好像这个事情呢，就是新闻上好像离自己很近，但是现实生活当中，说实话没有遇到过。他们对马来西亚有很多的误解，比如还有人问我，哎呀，我去马来西亚会不会被诈骗？然后我会不会被那个摩托车飞车党抢包？还有人问我的问题特别可爱哈，他们就说，哎，那我是不是应该买几套穆斯林的衣服露俩眼睛去？甚至我爸爸还问我说，呀。这个马来西亚是不是排华呀？总之嘛，就是问的问题是奇奇怪怪的，非常普遍的。你觉得马来西亚安全吗？你生活在马来西亚什么感觉？会觉得是安全，但我建议3个字、4个字。我建议觉得不安全的人就不要来了。那这是每个人的选择嘛。那我可以讲很多啊。然后我觉得大家首先要想想看自己的消息是从哪里获得的，是因为我们知识的信息源是很重要的。是没错这个是有助于你破除自己信息茧房的第一步。对。当然 Penny 也讲了很多，我自己也做过很多节目。就我告诉大家，如果理性的来讲啊，我会觉得我不知道真实的安全程度。如果你看一些国际的犯罪率的排名的话，我觉得马来西亚可能跟上海、北京啊都是差不多的，也不是特别高，也不是很低，还不错，应该是这样来讲。因为你比方说他讲的，他看到的新闻，我们不能说哪一则新闻是错的，是，但新闻是不是会变成你认知世界的事实，不一定。没错。那我再讲第二个，可能又有好处是什么？就是你可以去看。你知道美国的有一个组织叫 TSA， 就是Travel Safety Agent， 是在他的这个国务院下面告诉你，美国人你不要乱出跑乱跑啊，这个哪里是安全？它分了4级等级，用4个颜色。其实中国也做了20年，也有4个等级。我可以告诉你，美国和中国互相认为对方是不安全。美国死在中国的媒体里不是说都不安全，第二档 Level 2。那我可以告诉你。美国和中国都认为马来西亚是蓝色的第一档最安全的，那还有啥好说？是你如果要看的话，看一下那个指标就好了。就你相信国家嘛，咱们都要跟着党和人民走嘛。那你就听一下这些意见，就比较简单，是吧？最后呢，我的安全观跟别人不一样。我问大家啊，
就是你觉得说你不小心突然发现哪天蔬菜是有毒的，或者你用的油是孕大粪的，你觉得安全吗？对，没错。食品安全，这个安全吗？或者是福尔马林泡出来的血，或者你想想看，小学门口为什么要放疫驱马呢？苗、牛奶，是。我就回上海就是看到小学门口为什么要放驱马呢？对啊，我觉得当然大家都知道发生很多事情，那么你不妨想想看，这个是不是安全？对，我的安全观是什么？叫可预知性。就我如果知道，那像这里小印度啊什么的，你感觉有点不放心，那就少走走，或者你晚上不要去，我可以管控这个事情。没错，以这样的观点来看，你在美国也可以管控啊。是如果你生活在洛杉矶的郊区，那你晚上别出门不就得了？是，没错。你生活在波士顿，那你就出门呗，是不就好了？但是在中国，我感到我有法预知的风险，是，所以我认为在我的字典里，中国不安全。大马是安全的，就是这样。对啊，如果安全，为什么那么多摄像头啊？所以欢迎更多的人来马来西亚观光旅游、投资出海。美丽的马来西亚欢迎你。刚才他说到美国，我上个月去了一趟美国，哎呀，那我的粉丝在底下跟我留言说，马里布好莱坞大火，你没有被烧死吧？这是第一个问题。然后我就说，我家买不起那里的房子，贫穷保护了我。第二个问题是，美国不是有 biu biu 吗？美国不是性别都99种吗？我觉得中国人对美国也是一样的，有太多的误解。美国是不是不安全？美国完蛋了，美国死了，美国全是坏的。只要你的 IP 属地在美国，然后就骂你，你怎么看？小粉红，我觉得这个跟刚才讲的安全那个是差不多的，就他们自己选吧。我很难帮到他们，这也是我越来越感到到40岁之后越来越感到孤独的原因。所以我觉得你回去一次，本来想见朋友，大家聊聊天，你会发现没啥好说的。是，突然他就讲到小孩教育怎么给他怎么天啊，我不想听这些。OK， 那么再讲 OK 你对社会上的一些看法，他又那么的正能量，其实我觉得我没什么好可以跟别人交流的。那这个我觉得大家可以想想看，就是说那每年走线到中国的人多不多？所以很简单，吐槽美国的人 OK， 现在美国的护照摆在你面前，你要不要？美国要美国绿卡现在80万到90万美金哦。是，所以我现在回中国2件事情不能聊。第一，企业出海不能聊，因为我们家企业出海，我们挣到了外汇。第二呢，是我绝对不能聊自己的教育。挣到了外汇就不能？因为就不能聊。继续。然后第二是我绝对不可以聊国际教育，因为是2个世界、2个思维、2个价值观，我们完全是不同频的。不然大家也不开心是吧？最近很多中国家长带着小朋友来马来西亚读书，国际教育，我们学校咨询的人都爆棚了，你怎么看？你天天说中国的教育好，然后你紧接着你就是跑来问我们怎么，你的小孩怎么样要出国？哇，一堆的人问我。哇，现在这个想教育出海，为了孩子出国的人好多，然后他们就说特别焦虑高中要分流，现在不是说小升初高中以后考不上好大学，考了大学以后不拼爹又找不到好工作，现在失业率好高，然后我是说孩子一点钱都没有，所以我们必须要出来。你怎么看这个现象？我想首先问你觉得他们要出来的是什么原因啊？就是对国内教育逃离内卷，避免内卷。那我觉得我还是抱持同情的，因为这个大家都是同胞嘛，我们自己都走过来了，我不能说别人在有钱合法让小孩读书的情况下有什么问题，我恭喜他们做这样的选择。但同时呢，我提醒校方要必须注意自己学生的比例不能把某一个国家学生变得太多。我也坚决反对把中国学生保留太多。是因为一般会留一些大马的学生，我觉得这个没意见。他应该保持一定的国际化，这是学校可以管控的。对，你不要为了赚钱中国学生很多，就全部招中国学生，我觉得最终影响的是自己的声誉。是，我不怕被别人得罪那么任何一个国家的人都会有这个问题，哪怕你都是欧洲人，或者你都是印度学生，都是某一个日本、韩国，也都会有问题。国际学校的特色就在于它多元，然后它本身就进行国际教育嘛，所以学校应该自己管理好。我看很多学校是挺服软的，哎呀，这么多金主来了，来，都有一个拜访中介也会赚盆满钵满嘛，是吧？挺不错。但是呢，如果有条件，比如说小孩已经来读书了，他也觉得很享受，这是他的权利，他让小孩接受什么样的教育都可以。但有一种呢，我会表达我的个人的观点，我觉得很可惜，就是你都出来了，但他脑袋没出来，天天给小孩补一娃在网上学英语，然后说，这样的话，未来我们就可以华侨生回去联考了。我会为他感到惋惜，但我不会说他，因为这是他的权利嘛。对，这也是他的自由。这是我的观点。OK， 回答的特别好。那么我也接触到了一些企业家想出海的，因为中国的经济下行等各种因素，然后包括你刚才说的中美贸易战前一段时间这个新闻其实也是闹得沸沸扬扬的，美国现在开始征收对中国出口产品的关税，甚至高达20%到25%。
那很多的企业家就会受到影响，甚至全球的产业链都会受到影响。那这些企业家老板就在想，那我应该把我的产业转移到哪里？他们要有应付的对策。我就发现各行各业现在都要出海，是个人好像都要出海。然后呢，从大公司不说了哈，玩资本的也不说了，中资企业我们也不说了，就包括现在江浙沪的这些小企业家哈，都要出海干嘛呢？把产业转移到东南亚。马来西亚也有，新加坡也有，甚至做新能源的，他们跟我说，我要把我的那个产业转移到迪拜，然后通过马来西亚做一个中转站，再把他们的产品卖到美国。可是呢，我又发现美国也不傻哈，美国现在开始征收中国出口产品的关税以外，很快就会陆续的出台针对东南亚的这些各行各业的这个出口的关税。所以你怎么看？就是企业出海。这个此起彼伏，你怎么看？生意 Penny 更懂一点啊，可以乱讲。生意丁丁懂得更多。不过我只是从我个人的角度哈，我觉得其实企业出海跟小孩子父母为了孩子教育出海，其实我觉得本身道理是一样的所以可能你看为什么你选择把孩子送出来，就是首先你有这个实力，其次你让他有更多的选择，或者是说在原先的环境可能环境所逼，那么现在企业出海，我觉得也是面临同样的问题，被环境所也不得不出海。如果以前环境特别好，谁想出来？就包括我们自己，如果特别好，谁要背井离乡？那么现在说老实话，我们在马来西亚也遇到过很多的中国的企业家，不管哪怕是个体户，或者是说在中国已经是真正的企业家出来了哈。所以呢，其实也是挺矛盾的。矛盾什么呢？就是说，一方面呢，他们觉得中国有很多优势可以出来，但是呢，真正到了当地的时候，又发现有一个很巨大的差异这个差异是什么？第一个，首先是社会价值观的差异，其次呢就是什么法律法规上面的差异。行业特别是我觉得法律法规，行业行规也对。所以打个比方，在中国其实没有真正的法律意识的我想跟你合作，只要是我们是朋友，我们都不用签任何的合约和规定。但是在马来西亚呢，你可能有一个我们之间的合作，这个法律条款可能我们都要切磋1-2个月。几个月，所以呢，就是说，他们会觉得又不能适应这样本地的这种，在很多人中国的效率看起来是说效率低呀，然后磨呀，然后是说，哎呀，我是甲方，你是乙方，你怎么不把我当甲方看呀？就是很多的这种差异，或者如何实现本土化，我觉得很多人可能第一关还都跨不过去。所以你真正能够落下来，真是要跨越了好几关，真的就是说你坚定了选择这样一条道路，才能往下走下去，这是我个人的感觉。我再补充一点，我的感觉跟二位都特别的相似。我觉得狼行千里吃肉，就是如果为了逃避某一个东西，而完全到了另外的一个陌生的地方，我觉得大体也是死。是，但如果呢，你已经强大到我已经在我的主场如鱼得水，没错，我的能力也够在一个这个第二个主场这个大放异彩。我觉得如果能力够，那都是没有问题的。但是企业家朋友们，我想给大家提醒的是，企业出海我们特别的赞同，人嘛都是应该去这个改革创新。可是呢，也不要把问题想得过于简单，因为我每一天都在跟马来西亚的这个我们的家族企业当中的甲方再去对接，再去斗智斗勇，法律法规、行业行规、国家文化差异、办事效率、潜规则等等等，包括马来西亚的市场的总体体量，以及每一个行业它不同的市场规则，真的都是不一样的。我举一个例子来说哈，我听说因为中国人很多人都会做一些门槛比较低的哈。前一段时间有一个卖房子的中国博主被抓了。另外就是我还听到一个消息是，我身边还有一个大学生毕业之后，他做那个工作签证，然后被抓了。马来西亚工作签证有一部分是灰色地带，是，他不懂，被老板洗脑嘛，过去给他画大饼，然后等出事的时候，老板不管他做了替罪羊。那个卖房子的博主为啥被抓呢？因为卖房子的博主呢，他是跟那个马六甲一个做投资分红的这个房地产的项目挂钩。然后呢，当这个房子烂尾之后，中国的企业很多人就拿不到那个分红了，那这个博主就逃到了马来西亚。可是你不要把这个问题想得过于简单，在商海浮沉、宦海搏杀的这个时代，我觉得很多人其实他的能量是很大的。你想一个道理啊，巴厘岛的那个人为什么被追杀？
那都是黑吃黑嘛。你吞了人家多少比特币，对不对？一样的道理，你卖了房子，你烂尾了，你跑了，人家在中国是抓不到的。可是人家这些人可以花钱买通马来西亚黑白两道的人，然后甚至可以通过马来西亚的法律置你于死地。所以我刚刚听到的一个消息就是，马来西亚的一个卖房的中国人的媒体博主被控制了啊。所以我说到这里就是什么意思呢？我要提醒的是，我们中国人在海外也不要把海外创业想得那么简单，因为一旦出了问题，没有人会救你的。我们一定要在这里合理合法的经营。你刚才讲到安全观是吧？你的安全意识，你甚至比你在国内还要强。你在国内你犯了事儿，对吧？我们多少9人定律，我们能找到什么甚至通天的关系啊？你在马来西亚，你真出了事情，你叫天天不应，叫地地不灵。这真的是不一样的。我们身边还出现一个事情啊，早年的时候中国不是可以买官吗？马来西亚可以买官嘛，然后她作为一个陪读妈妈，她让她的婆婆来马来西亚陪读，给她就是他们把马来西亚想太简单了，她就给她婆婆搞了一个那个医疗签证但是她的婆婆呢就很健康每天生龙活虎，容光焕发，这儿转那儿转，然后在那马路上，然后被警察发现了，警察就问她，你是老太太，你是啥签证啊？看一下啊，我医疗签，你啥病啊？没培训好，也回答不出来，然后就把老太太也给抓了，然后他就花了好几万，最后把她给弄出来。就是大家既然是博主，我们就讲点真话哈。你可以出海，你教育企业，你想躺平，你怎么都可以，这是你的权利。但是你不要把我一个陌生的国家就想的那么简单。甚至我身边还出现过，比如说他买房他不懂英语，他一激动他就买了之后就卖不出去，然后一直跟我说丁丁啊，千万不要着急买房子呀。还有一个朋友啊，我就说一说在马来西亚的避坑指南吧。换汇，然后说我要换钱，然后呢他在群里加了一个陌生人，那个人是在香港，那个人就告诉他说，我一手交钱一手交货哈。人家那个人为了表达自己的诚意，人家就在香港把钱先转给他，然后还是通过什么信用卡吧，通过钱先转给他。他一看这没问题，他就把钱转给了香港的那个朋友，他们俩没有见过面，那个人也不在马来西亚本土。可是紧接着第2天发生了一个奇怪的现象，就是对方转过来的钱又撤回去了，而他转的钱撤不回来了。这是一个巨大的信息差，就是说香港的金融体系和马来西亚包括中国都是完全不一样。香港的信用卡的体系是你哪怕从香港本土往外转钱，可是你24个小时之内是可以自由撤回的哟。一个信息差让他损失了好多钱。还有在马来西亚的留学生，我这个故事能讲吗？马来西亚很有名的一个国际学校 Top 1啊，死了一个中国18岁的大孩子，他是 homestay， 父母因为工作的原因不能来陪读，他就去了一个酒吧。就是说去年末的时候说那个事情在我们陪读妈妈圈里的震撼很大，消息很快被封锁。总之一句话，在马来西亚我们经历了太多的奇奇怪怪的事情，我们不能说马来西亚这好的一面，我们把这一面呈现给你看，其实我们也要把我们认为这个桌子下那个太阳的背面那一面呈现给大家看。人性是不分国界的，人性的恶也是不分国界的。你要无论你在哪个国家投资创业打工，一定要有安全意识。甚至还有很多的留学生，现在有就是大龄留学生，就是比如说上马来亚大学啊，马来西亚国立大学，我都听说了很多的故事。其实刚才丁丁说的这个关于这个，其实我也有一些感受。我觉得当然一方面人性相通，或者每个国家都有一些潜规则或者怎么样，但其实最主要的是说，对出来这个学生他自己有没有一个独立的意识，很简单，那你为什么要去酒吧？是啊。还有一个说老实话，你看我们在马来西亚他们都说中国留学生特别乱，说老实话，在美国在加拿大中国留学生一直都很乱。我以前只是听别人说，但是当我们真的留学生跟接触的时候，都是发生在身边一步之遥的事情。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呢，是说我觉得自我也要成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就是你想往哪里，你过的是混日子的，是的，吃喝玩乐的，还是你真正过来想要学习的，是的，还是来赚钱的，是的。所以我们那些陪读妈妈后来我们在一起聊得出的结论，第一点就是在孩子18岁之前，我们作为孩子的第一监护人，是父母有权利有义务把孩子的身心健康保护好。对，没错，这个很。第二呢，就是一定要正确的引导自己的小孩，无论你在哪个国家读书，你是来学习的，是家教
大于一切，先是家庭教育，再是学校教育，最后才是社会教育。一定要给他创造一个好的环境，什么孩子能交往，什么孩子不能交往。第三呢，就是在任何一个国家，你不要把它想得完美，它只有好的。你在享受它的慢节奏、低物价的时候，你也要承受它不为人知的那一面。总之呢，就是一定要有安全意识吧。是。威廉姆怎么看呢？我觉得我非常认同安全意识，尤其是身在海外啊，因为你有太多自己不知道的事情，你必须要更多的去提升安全意识。是没错。而且我们身上的一些坏习惯会使得我们觉得说，哎，什么事情是不是花钱就可以搞定？然后这个能不能走些捷径，甚至于不惜违法，就我们有很强的赌性和冒险的意识。对，是。大家可能自己是意识不到的。对，当然具体钉钉评论的东西是他的观点，不代表我的。我的观点只是说要更小心这些事情。同时我觉得说家长啊，你比方说像丁刚讲的，其实相当于是重申一些常识，应该是这样子的，但是确实要让更多的人知道，因为很多人会想当然觉得好像你做了一个变化，一切都会变好，或者我只要放到好的学校，这个教育都会变好。没错，我只要给了钱，是什么都会好，太天真了吧？我觉得丁丁就是把常识再一次告诉大家，我觉得我不认同你后面讲的这些，前面的我知道，所以关系要经营，这要反复讲，不然很多人会讲。很多人因为中国长期是被金钱所扭曲的嘛，所以很多人都会觉得 OK， 哎，有钱已经付了钱了吗？对，不是已经那个什么了吗？为什么这事还搞不定呢？为什么我跟我老婆关系还不好呢？为什么这个小孩教育成绩还没上去呢？不然再加钱啊！这我觉得这非常有问题。是没错。非常感谢您看到现在，我相信您也会形成自己的观点，那么就留言我们来和平的探讨一下吧。如果有什么我可以替嘉宾来说一下的话呢，是他讲的只是一些现象，或者说是一些 facts， 或者我们叫做 so called 这个 facts 吧，他不能拿去用来发挥说明什么，更不要去扣一些道德的帽子。马来西亚当然不是天堂，即便天堂都不是适合每一个人的。至于我们家为什么喜欢大马，为什么生活在大马，为什么对很多事情视而不见，以至于很多人会说我们都是马吹呢？很简单，因为我们很清楚的知道我们家需要的是什么，我们进行过排序家庭的幸福就是我们追求的第一位，在这里大马是无人可以替代的。好，就这样，如果你有更多想跟我们聊的话呢，也欢迎加入 WhatsApp 的 community 你喜欢呢就看看 announcement， 你更想要去来吹水的话呢，和喜欢厨艺的话，还有2个子群也欢迎你加入，其中一个吹水群很特别，加入呢要连念3遍这个群名，我称它为叫反向的塔拉克不信你来看一下就好了，拜拜。